大家要买第一套投资房了吗？去哪里买？买什么样的？如何投资才有更多的回报呢？大家肯定有很多的疑虑与担心吧？那我们来看看买第一套投资房有觉得非常重要的五个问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巴黎地堡，巴黎地区18线网红，分享法国买房理财经验。还没有订阅的记得订阅一下我，并给我的视频点个赞吧。买投资房五个要点，第一点就是计算好你的投资回报。投资嘛，看的就是回报啊，主要就是两个回报形式。买之前呢，你可以考虑一下是以什么形式去赚钱。你可以买个毛坯自己装修，租这么几年，然后过几年就卖了，赚这个差价。或者是啊，你买了之后呢，主要靠这个赚租金，租金也是要分一下，长租呢、短租呢，还是两个相结合。最好的情况呢，就是除去你每个月你要交的那些贷款、那些费用之后呢，你还能够赚钱。我觉得这个就非常的好了，那这个也是一个理想的状态。但是如果你是在小巴黎，还有一些大城市，波尔多啊、尼斯什么的，近两年买的，房价又这么高的时候啊，很可能你这个长租的房租收入是抵消不了你的贷款的。当然啊，这些地方的房价都很坚韧啊，预期呢短期不会出现较大的波动。那投资房的回报率呢，很大的程度决定了我们是否投资。所以我已经出了好几个关于如何计算回报率的视频，我也会继续给大家出这类的视频，大家可以去我之前的视频看一看我计算的小巴黎的投资回报率。那以后呢，我也打算啊，除了这个小巴黎，和大家一起算一下巴黎周边啊，还有外省的不同房型以及不同的出租手段可以给我们带来的回报率。那我建议大家呢，在购买前啊，算好一下投资回报比。如果是大城市的话，投资回报比能有个 5% 就非常的好了。当然了，投资回报率可能并不是唯一的看点，很可能你还要考虑一下这个房子在未来增值的潜力。买投资房要考虑的第二个因素就是知道你的贷款额度。我觉得大家可以提前呢和银行谈，或者你自己在网上做个测试。我视频啊都有和大家分享如何去做这个测试，拿到一个测算的值。当然这只是一个估计嘛，但是可以给大家一个参考。你大概要知道你的这个贷款额度，或者说你能否贷款。如果你网上测了之后呢，显示只有几家银行肯贷款给你，或者银行和你打电话沟通之后，觉得你还是负债太大，不肯贷款给你的话，这个时候你可能就需要找个贷款中介了，让他们帮忙一下，和你一起啊找到这个银行贷款。那我的贷款中介呢，联系方式我也会留在视频下方，有需要的可以找他。买投资房第三个考虑的要点，如何管理你的房子。你可以自己管，那这么说来的话，你买的房子最好是离你住的地方或者上班的地方不要太远，因为带人看房啊、退房啊，你还总是要过去的，万一平时啊偶尔什么东西坏了，可能要麻烦你过去看看。那更别提如果你是短租的话，有的问题啊也是要你亲自去看看的。当然如果你没有时间自己管理的话，你也可以找一个自己信赖的房屋中介去管理这个房子，当然你要给他们每个月一个管理费，同时啊，你还要找一个值得你信赖的房屋中介去帮你处理好这一些问题。当然你也可以找一下你熟悉的朋友帮你处理好这些问题。那我的建议啊，就是你找一个熟悉的街区买，你就知道这个街区的基本情况，那你以后管理啊也更方便。买投资房考虑的第四个要点，如何提高房屋的价值。你可以规划一下如何去装修，提高房子的质量，换个厨房啊什么的，让更多人想去租你的房子。你也可以看一下你买的这个地方其他的房子的装修情况，那参考参考其他类似房型的装修嘛，给你一些 idea。 如果你是准备了几年之后卖出去的，那就考虑一下你卖之前要如何再把它装修一下，粉刷一下，就能卖一个更好的价钱。其实有些就是简单的加点装饰啊，刷个墙啊，就可以把这个房子的感觉焕然一新了。买投资房的第五个重要考虑因素啊，就是选择你的税收方式。你是带家具出租呢，还是不带家具出租呢？这些都是有不同的报税的办法。那目前来看，如果你能够带家具出租，而且你能够符合 LMNP 这个税收方式的话，那么在交税方面呢，是可以交最少的税的，甚至是不交税的。2020年啊，新的税收规则又出来了，那我也会近期和大家聊一聊这个房屋报税的这些新规则。如果你什么都不做的话，直接拿着你的租金还有你的收入混在一起去报税的话，很可能硬生生就要被交 30% 的租金税。那选择好适合你的税收方式呢，我觉得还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自己不会报税的也不要紧，
那你就让报税公司帮你报税嘛，因为毕竟不是每个人都学过这个会计啊，或者是做账的，我觉得还是要一些基础的，不然的话你学习的可能要学很长一段时间，而且不一定你做得对，今年可能做不对，我也不知道明年是不是如何怎么去改你的这个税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复杂的。那这种专业的事情还是让专业的人来做呗。那么如果你叫这个专业的报税公司啊，他们的服务虽然是每年也要收你几百欧吧，但是他们这个服务费啊也是可以去减税或者是退税的，所以最后加加减减也不算太贵了。相比啊你不做任何的报税的话，直接交 30% 还是便宜很多的。当然了，每种税收方式嘛都有各种的好坏，比如说你是要以后把这个房子留给小孩的，那可能又要换另外一种做税方式可能更合适。那各种的不同的这个税收方式，既然他们设计出来了，就是为了符合不同的需求嘛，所以买房前了解一下不同的税收方式，也将对你购买房子有很多的指导意义。那我也会在之后的视频呢跟大家详细的讲一讲不同的税收方式，大家不要急啊。当然呢，买投资房还有很多需要考量的因素了，我这里只是总结一下我觉得非常重要的五个点吧，这给大家一些抛砖引玉。当然还有一些比较基础的问题，买房流程啊，如何贷款这些啊，大家都可以在我的其他视频找到。如果大家对这个话题有些其他的问题的话，欢迎给我留言哦，在我的这个 YouTube 留言区留言。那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给我点个赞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